背靠大山，自己养境环境多好，像黑松林。建议控制一小时吃草，对，是这意思吗？啊，你这草里不让剩草，最后算你的了，哎。哎，我就问一个小时，然后你剩草，下周少一点，对对对，吃掉，哎，吃掉就这么地了，对，是不是？哎，王王也不管，不管，哎。自己在家带四个，连测物病带测口蹄疫，这家整的真全的。他这瞅瞅吧，真瞅。好，也挺光亮。行吗？这家整的真细呀，还看嘴，完还测步病，还测口音，可以，整的准正啊。啊？这个？这个你没用，抽血就完事儿了，抽血就完事儿。经过检测啊，一切都正常啊。没说了，没说了。回家找个地方好整，你这老头他脖子消毒就是给你刷个车，其实。别人装牛不消毒吗？夹菜了，他知道他二五角再添，他就吃了。你看，添惯了就这么添。这啥品种啊？这眼睛哎呦我操！啊，不是这俩眼睛眼珠子不一样啊？嗯，阳光上来了啊！咦，好呢。你要那么多钱，我跟你说，那人家。哎，这挺好。早上没印呢是吧？没印呢，少印点儿去。草蛋，这个大黄的草蛋。刚才这缸上酸的，提供水平。刷二十五行，别想太多。再抽一个板就可以。那个真的，我也真在那盆里。哎，直不乌楞，差。找事儿的好了。哎，那边还有哪个能跑了不？啊，兄弟，外边去人，去外边去人，呀，外边搁外边上那个那家堵去。给那车东边堵点。这上车属于下坡。有一个上就好了，他能带头往回溜。
先不管他呢，哎，兄弟，为往上牵吧。我操！真他妈费劲！还行，挺省劲，还挺省劲。哎呦妈，哪个没这么费劲的？是吧？哪这么费劲的？要压车，压车险的。哎呀，费挺大劲的，费了9.25之力才装上了。这刚上改是吧？是不是啊？刚刚解开吧，解开给它。